如果你最近一直在关注2026年的中国短剧市场，那么有一部作品绝对不能忽略。它没有铺天盖地的热搜，也没有依靠超大阵容制造噱头，却在上线不到17个小时之后，直接冲破一个惊人的里程碑。它就是由王浩真、郭雨欣主演的都市治愈短剧《好雨之时节》。8月14日，这部作品正式登陆红果短剧。谁也没有想到，仅仅不到17个小时，它的付费观看量就突破1亿，同时收藏量超过70万。89集，总时长大约228分钟。从数据来看，这不仅是一部增长速度非常惊人的短剧，更成为近期中国短剧市场中极具话题度的一匹黑马。但真正让人好奇的是，为什么偏偏是好雨之时节？为什么观众愿意在短时间内大量追更？又为什么王浩真和郭雨欣这对搭档能够让一段充满婚姻创伤的故事变成一场关于治愈、成长和重新相信爱情的情感旅程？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部突然爆红的《好雨之时节》。故事的核心人物是10岁，她不是传统意义上等待被拯救的女主角，相反，她经历过婚姻中的背叛，也经历过感情破裂之后的痛苦。在她最需要重新整理人生的时候，她遇见了宋志杰。而宋志杰同样不是一个没有故事的人，他是一名医学教授，性格内敛沉稳，却因为意外失去了听力。两个曾经在婚姻里受过伤的人就这样相遇了。他们之间没有一见钟情式的夸张桥段，也没有简单粗暴的霸总爱情。他们真正吸引彼此的是一种经历过伤痛之后才会拥有的理解。你受过伤，我也受过伤，所以我知道你为什么沉默，也知道你为什么不敢再相信别人。这或许就是《好雨之时节》最特别的地方。他讲的表面上是爱情，实际上却是在讲两个成年人如何重新面对自己。很多都市情感剧喜欢把重点放在谁爱谁更多，但《好雨之时节》更加关注的是另外一个问题：当一个人已经被感情伤过一次，他还有没有勇气重新开始？10岁的成长正是这部剧最重要的一条线。他没有因为遇见宋志杰就立刻忘掉过去，那些背叛留下的阴影并不会因为新的爱情出现就自动消失。而宋志杰也一样，失去听力之后，他面对的不只是身体上的改变，还有人与人之间沟通方式的变化，以及内心深处越来越明显的孤独感。所以两个人的关系并不是简单的互相拯救，更准确地说，他们是在相处的过程中慢慢学会理解对方，也重新认识自己。这也是为什么不少观众会觉得这部剧的情绪很真实，他没有一直强行制造冲突。很多时候，一个眼神、一次沉默、一句没有说出口的话，都能够推动人物关系发生变化。而这种克制反而让情感更加有力量。当然，除了故事本身，演员之间的化学反应也是《好雨之时节》快速出圈的重要原因。王浩真饰演的宋志杰给人的第一感觉就是克制，他没有把角色演成传统意义上的完美男主，相反，他身上有一种经历过人生低谷之后的疲惫感。这种疲惫并不是消极，而是一种成年人特有的沉稳。而郭雨欣饰演的10岁则拥有完全不同的气质，他坚韧、敏感，也有自己的脆弱。他不是一个永远不会倒下的人，他也会怀疑，也会失望，也会害怕再次受伤。但正因为如此，这个角色才更加接近现实生活中的普通人。当王浩真的克制遇上郭雨欣的细腻，两个人之间形成了一种很自然的情感张力，没有过度表演，却能够让观众感受到人物之间逐渐靠近的温度。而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很多观众看着看着会突然产生一种很熟悉的感觉。因为我们会发现，成年人真正需要的爱情，可能从来都不是轰轰烈烈，而是有人愿意听你说完，有人能够理解你的沉默，有人知道你曾经受过伤，却依然愿意给你时间。《好雨之时节》的另一个亮点是它的影像质感。这部作品由翟诗凡执导，叶飞叶担任编剧，并由天豆宝剧场制作。从观感来看，它并没有明显的廉价短剧气质。无论是人物情绪、镜头调度，还是整体画面的氛围，都在努力靠近传统都市剧的审美。尤其是故事后段的大理洱海重逢，更让整部作品的治愈感进一步提升。
从城市生活中的婚姻创伤，到最终在洱海重新相遇，这条情感线其实非常有象征意味。曾经以为人生已经走到了尽头，但当你真正走过那段黑暗之后，才会发现，有些结束并不是终点，而是另一段人生的开始。这也是好雨之时节能够快速抓住观众情绪的关键。他没有告诉观众，受伤之后一定要马上重新爱上一个人。他更像是在告诉我们，你可以慢一点，可以害怕，可以暂时不相信爱情，但不要因为一次失败就彻底否定未来。从市场数据来看，这种情感表达显然击中了观众。上线不到17小时，付费观看量突破1亿，收藏量超过70万。对于一部刚刚上线的89集短剧来说，这样的增长速度已经非常抢眼。更重要的是，这种成绩并不只是单纯依靠一个爆点，因为短剧市场已经越来越成熟，观众对套路的耐受度越来越低。霸总、误会、复仇、身份反转依然能够制造流量，但如果人物没有情感支撑，很难让观众真正留下来。好雨之时节选择的是另一条路线，他用爱情作为入口，却把重点放在治愈2个字上。这可能也是2026年中国短剧市场正在发生的一种变化。观众想看的不只是爽，他们也开始需要共鸣，需要情绪价值，需要一个能够让自己暂时停下来，重新相信生活的故事。而好雨之时节恰好踩中了这个趋势。当然，一部作品能够快速破圈，并不意味着它没有争议，也不代表所有观众都会喜欢。但至少从目前的成绩来看，王浩真和郭雨欣已经凭借这部作品完成了一次非常亮眼的突破。尤其是王浩真，宋志杰这个角色没有依赖夸张的动作和台词去制造存在感，而是通过沉默、眼神以及细微的情绪变化，让人物逐渐立起来。郭雨欣则让10岁身上的坚强与脆弱同时存在，两个人之间的关系也因此显得更加真实。如果说传统偶像剧讲的是命中注定，那么好雨之时节讲的更像是重新选择。不是因为过去没有受过伤，所以才敢爱，而是因为受过伤之后，依然愿意给自己一次机会。这或许就是这部剧真正打动观众的地方。从8月14日上线到不到17小时突破1亿付费观看量，好雨之时节的爆发速度确实让人意外。但如果仔细观察他的故事、演员和制作方式，你会发现，这种爆红其实并非毫无原因。都市情感、婚姻创伤、重新开始、治愈爱情，再加上王浩真和郭雨欣之间自然的化学反应，让这部89集短剧拥有了非常明确的情绪标签。而当越来越多的观众开始在故事里看到自己的影子时，一部短剧就不再只是短剧，它会变成一种情绪陪伴。也许这就是好雨之时节真正的爆款密码。好雨之时节，当春乃发生。对于剧中的10岁和宋志杰来说，也许真正重要的从来不是谁拯救了谁，而是在经历过人生的风雨之后，他们终于再次相信，属于自己的那场好雨，也许只是来得稍微晚了一点。那么你觉得好雨之时节能够在不到17小时突破1亿付费观看量，最大的原因是什么？是王浩真和郭雨欣的演技，是两个人之间的化学反应，还是这种成年人重新寻找爱情的治愈故事？欢迎把你的答案留在评论区。如果你喜欢这样的中国娱乐明星动态和爆款短剧解析，记得关注频道。我们下一期继续聊更多正在热播的华语娱乐话题。